国家摄影文化中心当日替3位台湾的摄影前辈办2022年台湾摄影家百岁纪念展。这回有经80多张的相片，展现着咱台湾战后的社会面貌，也向摄影的前辈来致意。用卡面仔掠伫咧风中摇摇摆摆的番麦田，也用素描的方式记录日常生活的物件，轻松佮自然，呼应1930年中国都会摄影的风格。摄影家陈凯17岁调顶的这3张相片，互伊决心对金航员行入摄影的世界，一翕就超过70年，见证台湾重要的历史时刻。伊本身是上海人，但是伊伫咧北京大汉的。尾也佫走来台湾，所以人生安尼飘飘的时阵，所以你也看伊的风格来讲吼，就是讲有一寡写意，实际上也有一寡伊家己的看的拢住心声迄种感觉安尼。整理底片出身的摄影家李明雕，1950年代注心伫咧翕人体摄影，以特殊的光线甲机卡呈现蔡氏怪舞团舞者充满高等美丽的姿态。台湾早期彩色的摄影前辈者林冠洲的作品，也伫咧国家摄影文化中心展。明雕先生最早的，可以讲是他创作的第一个高峰，大概就在光复以后，他到台湾拍照，台湾摄影这个博物馆文化学会，我们的学会要能够诞生，明雕先生对我们的帮助实在非常很大。这3位呢100岁的这个摄影家，我们非常怀念，把人文、历史、土地所发生的一切都留下了给我们后代的子民。2012年，大好是摄影家李明雕、陈凯甲林冠洲100年免期，国家摄影文化中心扣80多张相片，展现战后台湾的模样，也向摄影家前辈致意。记者阿敏晶、张玉思台北报道。